CoWoS 下半年订单激增，留意哪档相关个股？对，那因为台积电它的七月份的营收又持续创新高哈，那表示说它的业绩真的非常好。那这些供不应求，CoWoS 也就是供不应求哈。那它的相关的供应链呢，我们可以观察哈，包括智胜啊、君豪啊，还有这个万润，好，万润的成长非常非常的高哈。那目前它拉回来整理，那正好是一个不错的一个选择的标的。欢迎收看《财经急诊室》，我是主持人庆恩。我们今天邀请到万通国际的袁中林分析师老师，你好。庆哥好，各位观众大家好。好，台积电首度释出前段关键 CoWoS 的这个制程委外订单啊，那这个相关的供应链有谁能留意呢？的确哈，那这个 CoWoS 真的非常非常热。那个台积电的这个董事长就说，这个 CoWoS 供不应求，到2026、2027才会供需均衡哈。那所以他们就势必要委外嘛哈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先进封装 CoWoS 是什么呢？CoW 是指的是晶片堆叠啊，那 WoS 呢就是把晶片堆叠在基板上。那这么做有什么好处呢？哈，堆叠在晶片基板上，然后再封装起来，可以节省这个空间，然后节省功耗和成本啊。它可以将不同制程的这个晶片封装在一起，比如说5纳米的GPU、12纳米的这个12层晶片封装在一起，就可以达到这个加速运算，然后降低成本的这个目的。哈，好，那我们今天这个 CoWoS 的这个供应链呢，大概有20几档哈，2页。那我们找出来的呢，就是要下半年很可能它的业绩持续成长的嘛，哈。所以我们现在先把3月到7月整理出来的哈，他们的业绩持续成长的这些公司呢，表示持续上半年持续成长，下半年就有可能持续再继续成长哈。所以我们来看有哪些呢？哈，有智茂。晶圆店、智胜啊，智胜几乎都是这个2位数，甚至是有3位数哈。那君豪、万润哈，万润这个成长最恐怖了哈，几乎都是3位数以上。啊，信鸿科还有天鸿哈。好，那智茂呢，它是做电子测试仪器的哈，还有电源工具啊，还有电脑自动化测试的。那目前它的股价在这个上升三角形图中哈，那之前有突破这个340块。后来大盘回档，它还在这个上升三角形的上升趋势线当中哈。那目前整理一下呢，仍然有希望往上突破330哈。好，那晶圆电子就是它这个之前有来到139哈，139这个价位，那跟着大盘回档以后呢，回到90块哈，就是这是一个缓缓上升的哈。那因为它业绩持续的就是成长嘛哈，所以它仍然有希望来测试这个139哈。那智胜呢，它就是 CoWoS 概念股，还有这个 SoIC 的供应链哈。那这个它的股价在这个160到215之间箱型整理哈。那因为它的业绩很好，所以整理完毕，有希望再创新高哈。那君豪是也是跟智胜是同一个联盟的哈，G2C 加联盟啊。那它的这个产品很齐全哦，AOI 检测设备，还有这个封装研磨设备，还有自动化设备哦。那目前它的股价是在那个90到110之间箱型整理哈，那就是整理完了就可以突破110哈。那万润它的这个营收持续成长哦，3位数200%以上的哈，那成长得非常惊人哈。那这一波它也是从这个380回档哦，回档到250附近哈，那所以说现在是250整理以后呢，仍然有希望往上突破290，再往这个380来进攻哈。好，那信鸿科它是高科技的产物供应系统，好，那它目前的股价是在140、150之间哈，到这个还不到200块，好，那整理完毕以后有希望再往上攻哈。好，那天鸿半导体它是台湾一个这个蛮优秀的公司哈，因为它是提供原子层沉积ALD 设备哈，
这个以前都掌握在外商的手中啊，那现在他发自己这个研发出来这种设备啊，那很不容易哦。那之前这个股价大涨啊，那目前回到起涨区，所以有希望再持续往上攻，然后就可以再测试之前的压力区哈。那以上这些个股提供给大家参考。好，我们谢谢袁宗麟老师的分析，别忘了加老师 Line 还有 Telegram 哦。财经急诊室，我们下次见，大家拜拜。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人在善导寺，我们就来看看善导寺附近的路人都在听什么歌吧。哎，同学同学，你现在耳机里听什么歌啊？我在听这个哦，订阅理财周刊频道，我也很喜欢这个哎，太有 sense 了吧？拜拜拜拜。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好，按赞、订阅、留言，跟我一起轻松理财。